肾功能是大家最看不懂的哈。肾功能，你们抽血会看到两个数据，一个叫尿素氮肌酸酐，好，尿素氮跟肌酸酐都是蓝字，都正常，我也不敢保证你的肾功能正常。嗯，真的，尿素氮肌酸酐如果有不正常，也有可能你的肾功能是正常。那什么意思？所以这是在耍什么？去验什么？什么意思？验心酸的。对，要尿素要来看肾，这就是肾脏科医师的价值哦。你要看尿素氮加肌酸酐加验尿叫超加超音波，加这四个，然后我才可以判断说你的肾功能正不正常。不能单举例好了哈，假设你那个我们讲尿素氮，很多人哈那个尿素氮跟肌酸酐，肌酸酐正常，尿素氮特别高。哎，为什么？因为他吃了好多的蛋白质，蛋白质会变氨基酸，就变成那个尿素氮。他前一天去火锅吃到饱，吃了超多的啊，这个也有可能。还有一个是不喝水，很多的养猫，比如猫咪有没有不喝水？你去找兽医师一验，哦，猫咪那尿素氮就很高，脱水的时候尿素氮就很高。哦，还有一个是叫肠胃道出血，哦，它不是肾脏坏掉哦，它肠胃道出血，那个尿素氮就突然飙高。那肌酸酐常常在很多那种肌肉男。然后去把人家肌酸酐来自于肌肉的代谢，哦，他去激烈的运动有点发烧，哎，这个也会突然高。这些其实大部分都是可以慢慢之后就改善的哈。那甚至尿素氮、肌酸酐都正常哦，但是他少了一个超音波。他可能有一些囊泡啊，有一些什么，或者说有一些潜血，那我们就讲，哇，这个要小心，这个未来。所以，我们看这些肾功能，事实上是要整体去看哈。我们现在最常看的，你们换叫一个叫肾丝球过滤率，有没有？肾丝球过滤，我们并没有抽血特别去看这个，这个事实上是从肌酸酐换算过来的。好，所以肌酸酐我们一般都说60分以上就是蓝字，60分以下是红字，但事实上这也不对，就是说跟年纪相关哈。我们年轻人哈，你如果看你的肾丝球过滤率可以到100分、140分哈啊，如果说你是一个60岁以上，至少一定要有60分。好，我们肾丝球过滤跟我们的年纪一样，到40岁之后就一直往下掉哈。我就举一个案例哈，比如说那个那天门诊哈，一个26岁的孙女。然后他带着一个80几岁的阿嬷一起来看我，他们两个都挂肾脏科。他说阿嬷比较严重，阿嬷先看哈。阿嬷80几岁，孙女26岁。那阿嬷的那个肾丝球过滤率62分，感觉是比较低。那但是其他的验尿那些都正常。我说阿嬷正常，阿嬷是老化，80几岁还有6几分还不错啊。那我看一下孙女。孙女才26岁，她82分，甚至有82分，可是她有一点点潜血，验尿有一点潜血，有一点蛋白尿。我说，哦，孙女是慢性肾衰竭第2期啊啊！孙女无法接受，说我全部没有任何症状，我尿素氮、肌酸酐都蓝字，为什么你跟我诊断我是慢性肾衰竭第2期？我是说，因为你有潜血，有蛋白尿，这有可能是肾丝球炎。那分照我们的那个肾丝球过滤的分期，他就已经到第2期了，他真的无法接受。那我说阿嬷大概1年回来追踪一次就好，孙女3个月要回来看一次，那孙女当然就2个都没有再出现。我在看到他们的时候是10年之后了，阿嬷90几岁了，那孙女大概36岁，阿嬷还有52分嘛，阿嬷很长寿，还够使用，我在52分，阿嬷没事。孙女剩下45分啊，对不对？然后孙女就突然觉得我很厉害，她说，因为她肾丝球炎最后面肾功能会突然下降的很快。其实我们在讲这些所有的数据哈，其实不会是一天就坏掉的哈。为什么到了40岁之后，很多什么血脂肪这些都会偏高？叫老化，我们的代谢也会老化，我们肾功能会老化。健检只是一个报告，让你更清楚，你的指数到底在哪边要特别加强。哪边还要再去进一步的一些检查哈，所以这个当然是养生是一定要养生的哈，不是说我做完健检才需要养生。对，来，接下来我们来看这个啊，每次都不傻傻检查，到底多久要做一次呢？看时间啦，对，或者是看自己的一些状况，要不然就是想到，对，哎，好像很久没有了，对不对？这有没有一个规定的一个时间表？像我们肠胃科啊，病患常常会来问我们说，大肠镜多久做一次比较好？对，但是要回答这问题的第一个要件是，你要先做一次大肠镜。对，因为你其实没做大肠镜，你就不会知道你后面多久要追踪。就是在跟你讲，品质怎么样，有没有息肉，那切下来的病理化验怎么样，来定出应该要追踪的时间。大概3天的低渣，然后再喝2包泻药，然后一直拉到怀疑人生，整个晚上都在拉，然后都在想说你到底在干嘛。做完以后，医生跟他说很好，然后明天再来。
那这样别人就觉得很空虚，这样子就说，那我到底在做什么？我辛苦了三天，医生只跟我说，到底想听到什么？就像明年再来哦。那到底把我心声讲出来？对，就是大家会觉得说，那这大肠镜真的重要吗？其实我会建议大家准备四个问题，哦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板子。第一个问医生，我肠子有没有清得干净？好，第二个是我们稍微改一下顺序。第二个是问我们大肠镜有没有做到最底端盲肠的位置？是。好，再来第三个问说，医生说我有没有息肉？如果有息肉的话，我们有没有切除？第四个问题就是，我们要多久做一次？这四个问题其实很重要，因为这四个问题问完以后，你就可以知道你以后多久要追踪，你肠道的风险也是什么样子。那我们如果今天的大肠清得很干净，大肠镜也有做到最底，而且做的过程中是没有发现任何息肉的，是。那一般我们追踪时间就可以拉得很长。在这里，在台湾大部分是追3到5年建议，这是一个建议的追踪时间。但是如果都做过都没有问题的话，对对对。但是国外可能美国可能会建议5到10年，但是台湾跟美国有一点民情的不同啦。其实有一部分跟医疗可及性有关。哦，在美国你想做大肠镜，你要排好几个月，而且那个钱好贵哦。有时候保险也只能给付部分，但是你还要付可能1-2千块美金。是。在台湾，其实台湾大家可以知道明显的价钱的差异了。所以其实民情有点不一样，追踪的时间可能会有一些不同。哦。那如果是像我们就完全正常的，我们会在台湾通常是建议3到5年追踪一次。但是如果另外一个情景是说 ，OK， 我今天大肠没有清到非常完美，但是差强人意可以接受。那我有发现息肉，那我们息肉都切完了，病理报告也没有看到有明显的问题的话，那大肠镜也确实做完了，那我们医生可能会建议说，不然2到3年后来再来追踪看看就可以了。那最严重的就是最下面这一行，如果今天你大肠清得不干净，哦，或者是你大肠镜根本没做完。然后里面有息肉，而且你息肉没有切完，那请一年内一定要重做，因为这个关系到你的大肠癌的风险会非常的高。那我这里分享一个案例，他是一个50多岁的一个男性患者，那他就是因为好几个月的大便带血来我的门诊，那当时他想说，因为他知道他有痔疮的问题，他就一直认为他痔疮，他就来我门诊希望我开个痔疮软膏给他。那我看到他男性50多岁，体重也比较重一点，胖胖的，我就觉得应该风险因子比较高。我就问他说，你做过大肠镜吗？他就说我去年才做，当时医生跟我说我只有痔疮而已。然后我也想说，可是他看起来好像应该多少都会有些息肉，应该不太像是只有痔疮的人，所以我有点怀疑。我就说，不然你下次把报告带给我看一下好了。后来他下周回来的时候就拿报告给我看，那我一看发现那个照片，那大肠满满的大便。他其实清肠清的非常的清干净，对，非常的不干净，没有很认真的做清肠，而医生只做到一半，做横结肠就没做下去，不晓得是因为大便太多看不清楚，还是医生做到觉得太臭了，因为真的有时候太脏的大肠，医生有一些医生会终止，因为那个没有意义，因为你做你也看不见，你看不到正常的黏膜，你只看到大便，所以。后来我跟他说，医生跟你说痔疮是因为他只看得到痔疮，因为他其他的大肠黏膜都被大便盖起来，所以看不到。而且他这一次，因为他大便带血，我有帮他抽血，血红素只有9，在他一个正常的男性来说，应该血红素至少13、14，哦，很明显的低。我就说你这有问题啦，你这可不可以开痔疮软膏？你一定要再重做大肠镜。他就很不甘愿，他说我1年前才做，为什么现在要再做一次？哦，幸好他旁边的家人听到以后，就一直跟他说啊，买啦，你一定要做啦，医生讲你要听啦。后来他就很不甘愿的做了，也幸好他有做，他就发现一个4公分的大肠肿瘤。哦，其实他的出血从头到尾就是大肠肿瘤造成的，而不是痔疮。不是痔疮。对对，所以其实这个故事告诉我们说，其实你的肠镜的诊断，医生跟你讲完以后，其实你一定要跟医生确认一下，我肠子到底有没有清干净。哦，那我到底有没有做完？我有没有切完我的息肉？那我多久要追踪？这4个问题，请大家一定要记得，因为这关乎到你肠道的健康，还有肠子的保固期。这个家族史很重要。对。我上次的这个大肠镜，我10年前做的。这么久？我去年又做，做完医生，哇，南哥，你的肠子好漂亮，听完好得意。真的真的，对不对？可是代表你清肠做得很好。清肠做得很好，而且就是我觉得我每天的。这个作息啊，还有我的排便啊，都很少，我一天起码2-3次，所以我就觉得应该没有太大的问题。健康。像我上次是5年前做的，也是全身身体检查，也是检查肠胃。是。那个时候就是他们在做这个事情麻醉之前，其实有给我签一个同意书，就说如果有检查出息肉，可以顺便刮掉，可以刮掉。那我那个时候就有签了，然后就睡醒的时候。那个医生有跟我讲说，哎，我们有检查到一颗良性息肉，我们已经帮你切掉了，所以多大？你忘了？应该真的是他就这样比啊，
就还有这样比的？有啊，靠，什么医生啊？最起码0.3、0.5，他忘记了，好像有个数据，但是我忘了，就这样比，应该有这样比啊。他也可以说10公分，医生都会讲了，医生真的都会讲，应该有讲，可能是刚睡醒还有点迷迷糊糊的，没听清楚了。因为其实对我们来说 ，size 很重要哦，息肉上节目很不认真哦，两公分，对对，一公分以上的息肉是危险息肉哦，一公分以上是危险息肉，这段时间会是比较短的，那可能一公分以下就不多聊了。我想要看到你。我也有亦或者他私底下是一个难搞的废物。哦，不要哭啦，看到你要高兴。就是现在啊，脱光就站在这里。媳妇勾公公的手走路正常吗？假设我有媳妇的话，我是 OK 的。小姐不息地24小时不断线，强档综艺节目热映中，搜寻东森娱乐台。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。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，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。